情，阿妈对你笑眯眯，然后约你二十一，一个闭嘴，一个一，今晚要一起嗨起来呀咪。在美丽的主持人带领下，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和副议长杨秀玉陪同市议员们以及带领市政府团队前来参加市议会团拜的基隆市长谢国良和副市长邱佩玲等人，一起大跳动感又喜气的团拜舞，瞬间就拉近府会之间所有人的感情。2月15号是上班开工日，基隆市议会举行新春团拜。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代表基隆市议会表示，2024是基隆建市百年，期许新的一年不分党派共同努力，携手合作，繁荣进步基隆。2024年是基隆市刚好建市100周年，我们站在巨人的肩膀上，有赖无数先进过去累积无数的智慧，打造一个坚固的地基。在这份城市的光荣和骄傲上，我想我们走过了一个世纪。我们在场所有的民意代表、行政首长，还有公务人员的伙伴们，我们都应该继续秉持谦卑，然后秉持着这份得来不易的果实，不管透过合作、沟通还是团结，都希望是以民为本，为基隆好，不分立场，大家好不好？好。传递民意，还有传递市民的需求，是市议会最作为民意机关最重要的一个职责。我们这届市府跟市议会都刚好就任满1周年，我们有许多新的市府，也有许多新的政策，我想也广泛的引起市民的讨论。我们有赖于接下来在议事运作议会的过程中，大家共同来沟通讨论，让我们的市民朋友可以更清楚我们市政府推动的方向。我们不能忽视市民的声音，基隆市议会也更应该是市民传递声音的平台。我想我们今年龙年的意向就是团结一心的意向。年前选举的纷扰我想已经过去，不分党派，在新的一年共同来努力。尤其我们基隆，尤其我们今年不管中央地方都没有在选举，我想大家秉持着都是基隆人，为基隆好，大家都有共同的友谊。尤其我们基隆人，大家是非常重视人情味、人脉的连结，同学、家人、亲戚、朋友，大家都聚在一起。我想我们不管未来怎么样，我们不分党派，大家共同来努力，为基隆市未来的发展，大家一起做对基隆市的贡献。我想是市民朋友对我们在场所有不管市政府官员、市议会的同仁、市议会的伙伴们，大家在市民对我们的期待。期待在新的一年里，我们再接再厉，携手合作，共同致力于基隆市的繁荣与进步。让我们共同期许基隆市更加美好，团结一心，更加繁荣、和谐、美好的基隆。基隆市长谢国良也代表市政府团队表示，希望在市议会民意监督下努力沟通，做好市政建设。就如同这个议长刚刚所说的，这是一个新的一年。那未来我们也会在议会的鞭策之下做好我们各项的工作。那我们非常注重议会给我们的一个任何的讯息跟任何的想法，我们也会就是在议会的督导之下啊，在民意的监督之下来努力做好我们的各项工作。那不可讳言，我们的确有一些工作内容跟过去往常的市政建设比较不一样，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会努力做好我们的沟通。那我们看到这么年轻的议长，这么开明的政策，而且又是未来我们即将就任总统的这个紧密的这个伙伴跟这个亲戚家人，我们相信在议会的指导之下，基隆市的发展一定会越来越好。我们跟议长一样，都想把最好的给基隆市民，只是我们如何能够有效的来完成它。再一次的谢谢议长的邀请，让我能够来这边跟大家拜个年，也希望我们团队大家一起努力，做给我们议会的各位先进议员
长官来看，让他们了解我们也是很努力的在做好每一件事情。议长童子伟、副议长杨秀玉以及市长谢国良和副市长邱佩玲分别带领市议会议员们和市政府团队高喊府会和谐共创未来后，议长童子伟和副议长杨秀玉以及市议员们现场分别发送议员红包给与会的来宾们，祝福大家金龙年身体健康，阖家平安，一切顺心如意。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